花莲市区停车位不足，每逢假日商圈停车需求大，而花莲县议会举行的花莲市区部分骑楼停放机车可能性专案会议，会议召开人民众党籍傅国元表示，应制定自治管理条例，有条件的开放骑楼停放机车，而县府则说明因友善行人政策，现在开放骑楼停车的县市已经陆续提出退场的骑乘。花莲市区属老旧街区，道路无法拓宽，市区机车、汽车停放空间有限，停车不足问题存在多年。花莲县议会25日举行花莲市区部分骑楼停放机车可能性专案会议，由民众党籍县议员傅国渊担任召集人，邀集花莲县府建设处交通科、花莲县警察局交通队等单位到场，讨论骑楼停放机车可能性。我觉得确实要很一定要考虑骑楼开放嘛，我也是立场是要开放，但是怎么开放？那有很多的配套，我也希望各位议员支持，就骑楼占用问题也我们也要面对，好，那这个是我自己在想的几个问题，标志标线要落实化好了，那它才有依循的可能性，然后就是民众守法的问题需要教育宣导，好，然后骑楼占用要配套来处理，然后观光区跟住宅区到底怎么协调，好，那这个都是花莲市目前现有的我观察到的问题。无党籍县议员杨花美、迪布斯以赖皆表示支持开放骑楼停车，但现有骑楼摊贩占用问题未能解决，开放骑楼停车应与摊贩管理条例并行。无党籍县议员郑宝秀、国民党籍县议员韩玲梅皆认为，建议县府尽快规划开放骑楼停车规范。其实，在其他的县市，包括六都都有已经开始在实施骑楼可以停放机车。那这个刚刚讨论的结果了，就是我们花莲市。其实可以拿其他县市的这个案例哦来沿用他那个法规，那个其中有议员哦可能会担心说，如果开放会导致其他这个机车乱停的这个现象哦，那我们地方自治哦就是希望说把法规可以修整到符合我们花莲市自己需求的这个法规，所以我们在会后会中结论哦就是由我们花莲县政府。来提出这个机车可以停放这个骑楼一案，然后把法规提到我们县议会，由我们县议会来审议哈，希望能够透过这个法规的修正，让我们花莲市机车停放的问题可以赶快来解决，因为我相信这是我们花莲市民有很多他们所期待的。县府法制科表示，依法可采公告或定班要点、修订自治条例等方式施行。高雄、台中都有类似做法。县警局交通队指出，需符合划设后供人行通行，净宽不得小于1.5公尺。交通科表示，双北等县市有相关办法，但近年也在实施机车退出骑楼人行道。傅国渊作出会后决议，要求花莲县府研拟法规送议会审议，制定符合民众需求、骑楼可设置停车格的法规及规范，包含申请及退场机制，先提出来再做修正。记者蒋邦彦，花莲市报道。